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Node.js 里面的命令列参数怎么取得。其实刚刚已经用过，啊，刚刚的程式比较长，所以可能很多人会看不清楚。我们直接用个比较短的程式来做说明。好 ，ARG.js， 那我们把它执行一下。我 node ARG 就代表说 ARG 点 JS， 啊，要不要加 JS 其实没有关系，点 JS 可以拿掉。然后呢，我可以 A B C， 然后呢，好像这样，那你会看到它的执行结果呢，它就是啊 node， 然后第二个参数就是你的那个 JavaScript 的档程式路径。那第三个参数呢，就是你后来打真正第一个参数，所以这是零一二，所以你要从参数二开始取，才会取到真正的参数。这是 Node.js 里面的参数取得。那你会看到，如果我用双引号挂起来，其实它进去之后没有双引号，因为双引号在 Box 里面是一个命令列里面是一个用来把东西框起来的东西，所以我可以双引号挂 Hello World。这样子 ，OK， 他得到的就是 Hello World 这个字串，不会有双引号。好，那可以稍微执行一下这一个程式。那我们继续讲，直接把它讲到档案结束。那我们要读 Node.js 里面读一个档案，其实是蛮简单的事情啊。那比如说，我用参数传进一个档案，然后我把它 read 进来之后呢？放到 file 这个变数里面，然后我把它印出来，那你就会看到，我们执行的结果像这个样子。那我这个执行方式有点奇特，就是这个程式本身嘛，在把它自己当成输入参数，那也就是它会读取自己这个程式，然后把它自己印出来，有点奇特。但是这样的范例是最方便的，因为你不用再建另外一个档案再去做，所以这样的范例可以让你很方便，连档案都不用建。好，那这边我们看一下 read file js， 那我就执行的时候就 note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他把自己这个程式印出来，印出来。好，那这里就是 Node.js 的档案。那我看一下，我们现在的编码是 UTF-8， 所以它可以印得出来。但如果你编码变成 ANSI 呢，就会有问题了，因为如果你是用 ANSI 的话，你看这边就会变乱。但是如果我把它放上去，用 ANSI 编再去读，你会读到乱吗？OK， 你会发现后面变乱了。所以，一般来讲，现在而言哦，我们编码通常会统一用 UTF-8 或 UTF-16， 通常会用 UTF-8 比较省空间。那当你这样做的时候，就比较不会出问题，编码的问题。那这是读取档案，那写入档案也是一样，你用 write file sync。就可以把档案写进去。write file sync 的第一个参数是档案名称，第二个参数是你要写进去的字串。那我们这一个程式这样子做，好，我们这个程式叫 copy file。copy file 点 js 就把一个档案复制一份。那我们呢就执行的时候，执行 copy file 这个程式，然后呢，我们把自己复制一份 ，js， 好，我把它 call 成 copy file 点 js 点 bak， 点 bak。好，那你会发现它印出这个东西，印出这个
印的时候，印 file 的时候印出它的内容，然后呢，最后它会复制，这一行会复制那个档案，复制一份，那看一下它是不是有复制，我看一下 ，copy file，copy file 在这里，对 ，copy file 在点 dak， 它有复制出来 ，OK。所以，那它最后它起面出来的这个东西其实是它的一个物件，它都是用这个 buffer 这个东西在读取档案啊、写入档案做缓冲的，所以如果最后你用 console 点 log 那个档案内容的话，其实它会印出这个码，那档案内容的码，这个就是那个这些字码就是那个。这个 VARFS 这个 VARFS 这样子的码 ，OK， 好，那各位可以执行一下啊，这几个范例执行一下。那我们等一下再来看模组的定义与引用。那今天讲完大概这个 Node.js 的平台的命令列部分就完了。那各位我们就该讲的那个。比较偏基础的部分、语言的部分就结束。那下礼拜我们就可以开始讲怎么样用 Node.js 来写网路部分的程式。好，所以这边请各位仔细看一下。